我们还真不是这小区的。那你们来干嘛？工作。工作？鬼鬼祟祟的。这包里装的什么？又是那骗人的小广告吧？不是小，就是宣传单、宣传资料。你说的好听哦，就你们这些贴小广告的啊，把那传单塞得哪儿都是。你们之前把我们这小区糟践到什么程度啊？合着我们刚治理好，你们又来了是吧？走，不是，这不花厅，你们走走走。阿姨，您别激动，我们不是贴小广告的。你甭跟我说那个啊，你赶紧给我出去。阿姨，您误会了，我们是来推广网站的。网站？嗯，什么网站？就是一个帮助大家租房子的网站。阿姨，您家有房子要出租吗？你问这干嘛呀？阿姨，您租房子是不是得通过中介？是啊。那中介是不是得收您中介费和服务费？可不嘛，那个得是1个月的房租钱呐。是呀，我们这个网站呢，就是帮助房东跟房客进行一个公平交易的平台，这样就是为了您省钱。你说咱老百姓过日子，这能省下钱，不比什么都强？你看看，哎，这个说的倒在理儿啊。你说那1个月房钱得好几千呢，你要碰上租1年的那个呢，他搬走了，一会儿另一家搬进来了，你还得交中介费。你说这7、8年下来也得好几万呢。可不是吗？我想想，我这都心疼。哎，那要是不通过中介，那哪儿找那么合适的房客去呀？找着了，阿姨，您找着了。您看啊，这个就是我们的北漂房客网。只要您回头把您家的房源信息往上一登录，人家租房子的自然会给您打电话，你们直接对接，自己签合同，我们不收1分中介费，1分都不收。您看看，了解一下。哦，还得签合同啊？啊，哟，那合同我也弄不清楚啊。哎呀，阿姨不麻烦的，您在网上看到那个有范本，您照着那一填，一点都不难。对，那感情好。哎，那我问问你们哈，那怎么才能把我们家那房子那个信息放到你们那网站上？所以说我们来干嘛来了？我们就是怕像您这样的大妈看不懂网络，不了解网络，所以我们才一个小区一个小区挨家挨户的去科普，去传授这个知识，是吧？行了，大妈您先看着啊，里面好多资料呢，然后我们先进去，先。哎，那也不能进。嗨，谁知道你们说的是真的是假的？哦，不交那中介费，我就不信天下有那么掉馅饼的好事啊！阿姨，您就相信我不，们吧，你赶紧走我们长得多周正啊，我们长得。小鱼，哎呦，这不是小鱼吗？哎呦，灭绝师张阿姨，您穿成这样我还有点就不太适应。您搬这儿来了？搬这儿来了。哇，你身体怎么样啊？还那么好吗？好多了，这么好了，我还能跳舞了。张阿姨呀，哎，你认识这小伙子？哎呀，岂止是认识啊，这就是我常跟你们说起的救命恩人。要不是我那房子拆迁呐，我可舍不得让他走啊！哟，哎呦喂，这不是大水冲了龙王庙了吗？孩子，哎，阿姨，你的事儿我们都听说了。哎呀，应该做的，阿姨，应该做。就冲你这人品啊，阿姨相信你。哎，谢谢阿姨，相信他。小鱼呀，啊，你们今天是来干什么来了？哦，我们就是过来推销我们的网站来了。对，什么网站呢？啊，他张阿姨就是说啊，把咱们的房子的信息呢放到他们那网站上，他们替咱们出租，就不经过那中介了，还不交中介费。那不是太好了？我们那舞蹈队呀，有好几个老姐们儿，正好要往外租房子呢，不找中介了，就找你们了。妥了，你就相信我，阿姨。走，我现在就带你见见他们去。那我能进小区了？当然能，是吧？谢谢阿姨啊。哎，后面这个美妞是不是你的女朋友？哎呦，我哪有那福气？也不知道周爷他们现在怎么样了。他呀，对于跟人打交道的事情一点都不擅长。你放心吧，杨子在呢。就是不知道王若雨发传单是什么样。他跟大宇在一块儿，你就不用担心了。也是，找房屋中介了解一下。哎，你说这个话，
该不会吃醋了吧？我吃哪门子醋啊？他们俩都是我最好的朋友。就只是朋友？当然了。但是你有没有发现，王若雨好像和其他女生不太一样？有什么不一样？就是比别人漂亮，比别人气质好呗。我是说，和她接触起来好像是总是有一些抗拒。你也察觉到了？对。其实吧，若雨她这里有点问题。今天多亏了张阿姨帮忙，给咱介绍那么多房东。哎，真没想到你还是她的救命恩人。那是，这叫做好人有好报。现在知道我是那种人了吧？说你胖，你还喘上了。谁叫你之前居心叵测怀疑我的？今天累了吧？累倒是不累，就是说了一天话有点渴。在这等着啊，买瓶水去。闪开！他有心脏病。胡说什么呢？是什么心脏病？我是说，他有那么一点心理障碍。这样啊，他之前是受过什么创伤吗？这我可不能告诉你，这都是我们若雨的隐私，我怎么能跟你说呢？那就是有了。你放心，我在上大学的时候复修过心理学，尤其是创伤治疗这一块。其实我在想，也许我们可以帮帮他呢。那我也不能跟你说，我答应过若雨，不能告诉任何人的。你放心，我也只是出于朋友的角度，想帮帮他。那行吧。其实吧，这件事儿，我也特别想要帮助若雨。若雨她，就是一直都有一个心结。什么心结？所以她拒绝恋爱，拒绝婚姻，也拒绝和一切异性发生超越友谊的情感。这是为什么？这就说来话长了，反正啊，都是因为那个老男人。能不能别缠着我了？我不想见到你。闪开！干嘛呢？干嘛呢？远点儿，远点儿，听着没有？别怕，有我呢。小孙，怎么哪哪都有你啊？啊，走走走，这儿没你的事，赶紧走。我警告你们啊，离他远点儿，不然我对你们不客气。臭小子，我再跟你说一遍啊，这是我和他之间的事，跟你没关系。拿着砖头很厉害是吧？我们这有仨人，砖头再硬，砸几个脑袋啊？我管你几个脑袋，谁第一个上，我直接让他躺下。小雨，报警！报警！小雨，赶紧报，我都要看看警察来了管不管我的家务事。还你的家务事？你别再癞蛤蟆想吃天鹅肉了。哎，嘴巴还不干不净的了。你们俩给我上！这件事儿还有谁知道？除了我，也就只有你了。若雨没跟其他任何人说过。其实那个人你也见过的。你还记得你们刚开始工作那会儿，你第一次送若雨回家吗？他是谁啊？哦，一个问路的，走吧。是他呀？嗯。那他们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怎么着，这小子，现在知道谁厉害了吧？啊，谁厉害？你不就仗着人多吗？你有本事单挑！起来，都给我起来！这事儿跟他没关系，有什么话咱俩单说。好，单说。单说什么呀，小雨？你疯了吗你？啊？
你这么年轻，你能不能不要自暴自弃？你要是有困难的话，你跟我说，我帮你。你看看他这样，他这岁数都当你爸了。什么叫快能当他爸了？我就是他爸爸。你这，你是说，王若雨的妈妈是因为她爸爸才去世的？可以这么说吧。若雨那个时候也就只有5岁。听说，刚结婚那会儿，他爸对他妈可好了，周围人可羡慕他妈妈了。可是好景不长，结婚以后没多久啊，他爸就像变了个人似的。每天晚上，他爸都喝得酩酊大醉才回来，而且还耍酒疯。每天回来拉上这脸干什么啊？我挣那么多钱给你有什么不满啊？拉上这脸，天天拉上这个脸。哎，他妈妈本来身子骨就弱，每天要上班，还要照顾若雨，还要照顾他爸，时间一长，身体自然就吃不消了。一回，你妈怎么了？哎，你妈怎么了？后来发现他妈妈的时候已经太晚了，医生赶到的时候，人就已经不行了。他妈妈去世以后，他爸就把若雨寄养在亲戚家，然后一个人到外地去做生意。这一走啊，就是10多年，期间对若雨也是不管不顾的。若雨自那以后，再没管过他叫爸爸。好危险的啊！若雨乖，若雨不哭爸爸会好吗？回来的。嗯。再后来呢，他爸功成名就又回来找他了，但是若雨始终都不肯原谅他爸。小时候的事情对他伤害太大了，他就一直都觉得男人结婚前、结婚后，甚至追到手和没追到手，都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她才会担心嫁给一个不负责任的男人，于是不再相信爱情和婚姻，只和男生保持普通朋友的关系。其实我都已经劝过他好多回了，但是他始终坚信，只要他再前进一步，就一定会受到伤害。他那层看似坚毅的外壳，都是因为小时候寄人篱下，为了保护自己，硬伪装出来的。这样。最近跟这小子走得挺近啊，我都看见他好几回了。人不错，就是笨点儿。笨点儿也好，笨点儿知道一心一意的疼人。瞧刚才那架势，真的是打算为你拼命啊！就没打算更进一步吗？如果你今天来是找我说这个的，对不起啊，让您失望了。我跟他就是普通朋友，我这辈子都不会结婚谈恋爱的。我知道你恨我，不愿意认我，我都没意见啊。不过也没有必要因为我就耽误自己的青春，是不是？我对不起你的妈妈，更对不起你。不过爸爸以前努力的工作，拼命的挣钱，也不是为了自己，都是为了你，还有我们这个家啊。没有妈妈，没有爸爸，哪儿来的家呀？爸爸就剩你这么一个女儿了，可不可以给爸爸一个机会，让我为你做一些补偿？我妈躺在地上的时候，你给过她机会吗？
你把我寄养在别人家的时候，你给过我机会吗？你凭什么要求我现在给你一个机会？都是爸爸不好。哎，小雨，这些钱你拿着啊，如果花了跟爸爸说，就当是这些年爸爸给你的补偿。还是没变，啊。小月。啊。对不起啊，我之前还以为你被人家……我警告你，如果你要敢把今天的事说出去，我就揍死我，使劲揍我！我跟你爸在车里聊什么呢？不该问能不能别问？好嘞。刚才谢谢你啊。这有什么好谢的呀？我也没帮上什么忙。不过，我感觉你肯定跟家里发生了什么不开心的事儿。算了，你不愿意说就不说吧。那个，不过将来你有需要找倾听者的话，你就找我，我是那个最好的选择。你就找我就行。我挺厉害的，我跟你说我。哎，廖回来了，回来了。啊，大云，你怎么身上脏兮兮的？你俩干嘛去了？啊？我就摔了一下。对，那边修路他就摔了一下。对，哎，今天成绩怎么样了？这不是有老大在吗？你们还不放心？不仅原定的任务全部完成，还超过了20%呢。棒棒的。哎，你们呢？计划翻番。怎么做到的？还不是有这个活宝在。可以啊，你们。大云，给我传授经验，告诉我怎么做的。还记得那个灭绝师太吗？边走我边跟你聊。快上！要家里有什么房子的话，你可以随时挂在上面，比这中间省钱多了。过来看，中间是免中介费的，有事随时打这里面的电话啊。凭什么你们都是什么电脑大神、小帅哥、写字楼之花啊？到我这儿就得大妈之友，凭什么呀？谁写的？谁写的？我写的。别打岔，给我编的好看点啊！漂亮点的。是谁让你搞定大妈最多呢？对不对？我跟你说，你现在是大妈心中的良师益友，多少大妈见你高兴得不得了，好多大爷都嫉妒你。我揭发啊，杨新伟利用职务之便，让大爷给他介绍对象。没。哎，行了，说个正事儿吧。这1个月的结果怎么样？周岩上书记。哦，这个月咱们的注册量呢，比上个月增加了979%，相当于翻了近10倍。其中房东增加了273人，新增房源信息285条，房客1201人，
达成协议133份。总的来说呢，发展势头良好，网站运营基本平稳，目前尚未接到有效投诉。大家都听到了啊，通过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网站初见成果，但是还会面临一些问题。老大，你来说吧。好，我们面临最主要的问题就是房源太少，房源太少呢，就会导致租客也少，租客一少，房源又会少，这样会形成一个恶性循环。其次呢，就是用户的使用习惯还没有培养成，大多数用户上去就是为了租房，用完就走，所以没形成很强的粘性。从它的数据中就可以看出，总体来说呢，我们的主要问题就是用户量太少，并且没有有效的互动。而且据我分析啊，这种情况可能还会再持续一段时间。那这样看来，咱们的速度还是不够快啊。如果接着这样下去，咱们的用户流失量很快就会高于新用户注册量。但是我们已经很努力了，对不对，主页？不能再这样继续下去了，咱们得想个办法。我们得好好想一想。这样子啊，哎妈，啊，哎，你看这边啊，男性用户量和女性用户量，哎，你看这个区域，的确是女性大妈。哎妈，臭小子，1个星期都不给家里来个电话。现在翅膀硬了，就可以不理爸妈了？妈，我这不最近忙着呢吗？少找借口！我就不信，连个打电话的时间都没有。说吧，那事到底怎么办？啊，什么事儿啊？当然是让你去相亲的事儿啊。别人家的孩子一听说父母帮着介绍对象，恨不得立马就跑过去见一面。你可倒好，随随便便就把我们打发了。这别人家的孩子跟我有什么关系啊？从小到大我就烦别人家的孩子，怎么哪儿都有他的事儿啊？再说了，人家不都说孩子是自己家的好，媳妇是别人家的好？你还有脸提媳妇儿？当初太真是怎么对你的啊？你可倒好，现在人家爸爸已经成了副市长了，咱们怎么去跟人家攀交情啊？早就跟你说了，让你跟这些好孩子多接触，可你就是不听。我就问你，那相亲你到底去还是不去？我不去。你，哎呦，我真是跟你没法说了。老头子，啊，你过来，你跟他说，这跟我没关系啊。你是他爸。哎，别废话，过来。哎，儿子。哎，爸，你说我妈这干嘛呀？你妈说的对啊。哎呀，我不是让你跟你说这些，放狠话会不会往死里放？于鹏岳，你给我听好了，这个女孩子是你的妈妈千辛万苦费了9牛2虎之力托人介绍的，而且她姑姑的外甥还是市工商局的副局长。你要是不去，那就别进这个家门了啊！进一次打断你的腿啊，回来一次打你一次，打到你听话为止。说话算话。你妈说了，她说话算话。听懂了吧？听懂我挂了。哎，这就挂了？这是说完了？我觉得这已经够狠了吧？于鹏岳，站！鬼鬼祟祟盯了你半天了啊！这小西裤、小皮鞋啊，小手表带的啊，你干什么去呀？啊，还喷香水儿？干嘛去啊？相亲去啊？嘘！真相亲去啊？闭嘴！给我100块钱，我当没看见你。周岩，大哥，快下来！大宇相亲去，快点过来看看，过来看看，放开我，相亲去。相亲啊！
大宇，什么样的姑娘啊？真的。相亲啊？他要相亲去。啊！大宇，是真的。大宇，给大家说说啊，什么样的姑娘？什么样的姑娘？我这还没见着呢。整的你还挺不乐意似的。你要不愿意去，我帮你去啊，我帮你鉴定鉴定去。但是这个吃喝玩乐的钱你得给我报销了，回来我肯定给你出一个3000字的报告，无论从外貌、性格、谈吐、气质啊，是否有狐臭、脚臭、遗传病，我通通给你调查一底儿掉，然后满意了你再去，你看怎么样？闲的你，这么八卦呢？有这功夫好好琢磨下咱们项目，真是。大宇，加油！加油啊！哎，老规矩啊！咱开个柱啊！服务员从你开始，压哪边？一波拉条，大宇肯定可以。子珊，我跟这一方。大哥呢10包。压哪边？当然是大鱼携美而归啊。小雨，你呢？你好，请问是庄文静小姐吗？哦，于鹏月是吧？啊，是我。啊，请坐。不好意思啊，久等了。没关系。你好，请问二位喝点什么？来，女士优先。那我要一杯白开水就行。啊，不用客气，我买单。那我要一个现磨的蓝参咖啡，一个四季果盘，一个干果拼盘，一个黑森林蛋糕，再加一个华夫饼。哦，对，要巧克力味的。啊，不好意思啊，有点失态了。没事。那先生要点什么？哦，我这个人口味比较清淡，给我来一杯白开水，谢谢。好的，请稍等。其实天气不错啊。今天天气还行吧，就是雾霾有点严重，特别伤皮肤。没有，我觉得你皮肤挺好的。是吗？你也看出来了？那你看看。你知道为什么吗？不知道。那是因为我用了一种产品，叫雷萨克斯的美容产品，它是专门针对这种雾霾天气，可以抵御外在的污染对皮肤的侵害，尤其是东亚地区。这个物质里含有一种叫吹牛贝利体的矿物质，特别适合亚洲人的肤质。这吹牛皮？什么吹牛皮啊？是吹牛贝利体。这个是一种由美国犹太科学家斯布林纳博士研发出来的一种抗氧化物质，它可以针对皮肤有个自我修复的功能，同时还能改善肤质，然后让女人时刻保持青春美丽。听起来不错啊，这个产品。那个什么，我先自我介绍一下。不用，人家都跟我说过了，于鹏月嘛，人如其名，出身草根，背景平凡，北漂一族，没房没车，做一点小生意，没什么存款。哎，像你这样的男人，确实不适合找到好的女人。我哪样的男生，庄小姐？我好像看起来没那么差吧？啊，那是你自己认为。我跟你讲，现在的女生都特别现实，她们一见面上来就会问你的房子多大面积啊，车是不是 BBA 呀？BBA？ 这你都不知道？奔驰、宝马、奥迪呀。如果遇到那种委婉点的，就会问你们家车库多少钱啊？停车费多少钱一个月呀？
这个不能吃。你看，一下就暴露了，没房没车的人怎么可能去关注停车库和停车费的事情？今天你就是遇到我了。尝一口能吗？哎呀，你这个大鱼怎么还不来呀？我们等他这么久了。别着急呀，这陌生男女第一次见面，要是瞧对眼了，那且得聊一阵儿呢。哦，那这么说的话，大鱼这次可能会成哦。不知道，一会儿问问他。你就不关心你未来男朋友的经济条件？也不是不关心，是我有信心能够帮他扭转过来。你知道吗？每一个遇到我的人，他的人生都发生了巨大的变化。贫穷的变得富贵，自卑的变得自信，含蓄的变得张扬，郁郁的变得开朗。你是搞传教的还是搞投资的？我先声明啊，我这个人可从不入什么邪教。什么邪教呀？这是一个人生非常为之努力奋斗的事业。你听说过美国利安吗？我们就是要打造中国的利安，把我们的产品雷萨克斯推向全世界。真好。不过咱俩是不是来相亲的？对，你是来相亲的。不过你想想，你一个一无所有的青年，你靠那点收入能获得女生青睐吗？啊，能配得上我吗？不过不要紧，我会给每一个我所欣赏的人一个机会，一个翻天覆地、推翻旧我、绝处重生的机会。机会我已经给你了啊，能不能把握就看你的悟性了。抽烟吗？不抽。喝酒吗？偶尔喝。打牌吗？带刺激的那种？不打。那你家有电脑吗？有。这就得了。你与其花钱买电脑，把时间浪费在上网上，你不如把这笔钱拿出来做一份事业，给自己一个新生的机会。只要2999就可以买套我们雷萨克斯的这个产品的套盒，然后就可以加入我们的大家庭，共同创造我们自己的事业。今天我把产品都给你带来了。这都几点了？别等他了，咱们先吃吧。再等会儿吧，都等这么长时间了，也不差这一会儿。哦，对，再等会儿。这个是720度保湿深层磨砂洁面乳，哎，这款就是我跟你说的那个富含吹牛佩利体这几款。哎，你有没有听我在说啊？哎，你有没有在听啊？有听，太神奇了，太神奇了！这个套盒原价3999，今天2999，看在介绍人的份上，你就拿走。你说，你的人生遇到我，是不是一次重大的转折？转了。哎，庄小姐，你说我买这么一套的话，他们给你多少钱提成啊？什么提成啊，多难听啊！那叫事业推广费。我看咱俩也挺有缘分的哈，我就给你多念叨几句。每卖出一个套盒，你就发展了一个客户；你每发展3个客户，你的级别就会向上升一级。你的客户如果再向下发展3个客户，你的级别又会向上升一级。然后每一个级别他拿的事业推广费都不一样，最低呢是6%，最高18%呢。哎呦，这么多呀！啊，那看您这架势，怎么着不也得是个皇冠经理？哟，
懂行啊。不过我现在就是翡翠经理，不过没有关系，只要你的加入，我就有希望在不久的将来成为钻石经理中的一员。怎么样？现金还是刷卡啊？哎，支付宝也可以的。然后我这不太支持。行了，庄小姐，如果咱们俩是来相亲的，就别提什么雷萨克斯、吹牛贝利特之类的。如果你是拉人头搞下线的，那我奉劝你，咱俩还是别聊了，我还有事呢，跟我哥们吃饭啊，咱们俩改天再说。哎，是我没发现啊，我本来觉得你这人还不错，挺符合我的眼缘的啊。这深入一了解，才发现你竟然是这样的一种人，思想固化迂腐，不肯接受新鲜事物，也没有理财技巧和商业头脑，更没有做出一番大事业的壮志雄心。你这样的人就不配拥有我这样的女朋友，注定做一辈子的 loser。谢谢庄小姐的虚心指教，我一定痛改前非，努力研究您这种全世界最前沿的商业模式，还有超前科技，好好学习你们的吹牛技术，绝对不给祖国人民拖后腿。为了表达我能够接受你这种全新的事物、商业模式和理财技巧，我决定呢，用这种国际上最流行的结账方式 AA 制啊，谁点的谁买单。我告辞。哎，不是，你说你请客的呀？你这么多贵呀？来，我给你们讲个段子啊。要说这相亲啊，还真不一定是两个陌生男女。就拿我来说吧，我第一次相亲是我爸带着我去的，当时那场面那叫一个尴尬。你们猜我这相亲对象是谁？谁呀？是我小学的一个女同学。杨子，小学你就早恋，那忒早了吧你？我早熟不行啊。当时那场面那叫一个尴尬呀！这女孩带着她爸去的，我这一眼就认出她爸来了。哎呦，当时啊，我也不好意思说话呀。他爸跟我说话我就说话，他给我夹菜我就吃，他冲我笑我就嘿嘿嘿的笑。他爸当时就觉得，这小伙子不错，稳重啊，不爱说话。我当时心想了，叔啊，不是当初你拿着条子疙瘩追着我满操场跑的时候了，还信誓旦旦的说啊，就算全天下的男人都灭绝了，我也不会让我女儿跟你谈恋爱的。现在怎么着？乖乖的把女儿给我送回来了。乖乖的把谁送回来了？哟，大鱼，你可回来了啊！快说说怎么样了？快跟我说说啊，长得漂亮，大姐。哎，我大姐，给我说。怎么样？看说说，哪有那么多高分美女啊？哎，你们照照镜看看你这八卦这样啊，让你们失望了，崩了。怎么会谈崩了呢？我跟你说啊，那女的就是一个被传销洗脑的偏执女青年，非逼着我买什么价值2999的叫什么蕴含了吹牛配 late 的什么元素的护肤套餐。哎，你知道那东西吗？是不是那个 Sabrina 博士研究那个吹牛 pellet 的精华？哎，就那东西，你怎么知道啊？杨子，你认识那姑娘啊？我怎么能认识这样的姑娘呢？是我大爷，他当时被别人忽悠买过那么一套，还送了好多什么红皮、绿皮、小紫皮的，天天就说我要创业了，我要上市了，以后我要纳斯达克了啊，就跟神经病似的。哎，那女的跟他一模一样，一副不把我拉下水誓不罢休的样子。那后来呢？哪还有后来？我这不就坐在这儿了吗？我再坐在那儿，非被那女的吃破产了不行。哎呀，真没劲你，点菜。就是。你觉得有劲？愿赌服输啊！回去把该叫的给我叫出来。没问题啊。不过话说回来，我这一路上在想，这女的说的话不无道理，还真让我看到了一丝希望。你不是吧，大鱼？你不会真的被那个女的给洗脑了，想把我们几个都发展成你的下线吧？我是那种能轻易被别人洗脑的人吗？我只是受她的启发，突然间想到一个宣传咱们公司的好方法。先点菜，然后再说。服务员。通常来讲，所有的传销模式不过只是庞氏骗局的变体，靠拉人头来赚钱，拉的人头越多，理论上挣的钱也就越多。但是人头数量终究有限，资金链早晚会有一天撑不住而断掉，而上面的人则会拿钱跑掉，下面的人则会全部摊平。
结束。比如某臭名昭著的阳光工程，如果按照他们的算法，第21个月全球70亿人将会成为千万富翁，可能吗？再拉人的话，只能是外星人。这我们都知道，所以你从这个中得到什么启发了吗？我打算做一个逆向推广活动。什么逆向？反其道而行之。这么说吧，咱们组织一个活动，每拉一个人注册北漂房客网，那么这个拉人者就会成为新注册用户的上限。我准备抽取20位幸运儿，比如第1万、2万、3万，第20万个有效注册用户，每个人将会获得5000元的奖金，而这个人的上限则会获得2500元的奖金，上线的上限则会获得1250元的奖金，以此类推，越早注册，拉的人头数量越多，那么中奖率也就越大。那得花多少钱啊？根据数学公式计算，总奖金额应该无限趋近于20万。如果真能得到20万的新注册用户的话，那这20万的推广可太值了。行啊，大约，参加个相亲你都能想出方案来，这要是让你参加个非诚勿扰，你不得把现场变成赢在中国呀？你们觉得行吗？我举双手赞成。挺不错的。既然大家都觉得没问题的话，那咱们赶紧行动起来，趁热打铁，来他个遍地开花！